这边相信保洁，黄仁勋到了台湾之后，他不是只有谁雅气，他不是跟人家吃饭保暖，他在台湾办了一场非常重要的演说，而且在这个重要的演说之后，我们才发现，原来台湾在 AI 的世界里面扮演这么重要的角色，而且台湾这个角色看起来它会越来越重要，因为现在黄仁勋不是说他到台湾，他要拉紧他跟供应链的关系，他在台湾他还要大力的投资。今天我们看到了赖清德总统已经感谢说 NVIDIA 捐赠给台湾超级电脑，现在不只是说他要捐赠给台湾 AI 的超级电脑，他现在也要跟鸿海在高雄的软体科学园区里面也要建构一个算力中心，也就是在高雄未来我们有2个非常巨大的 AI 电脑，而这样的一个我们跟辉达之间鱼帮水，水帮鱼的关系，让韩国非常的紧张。韩国以前根本不把台湾放在眼里，韩国以前它还有一个 Kill Taiwan 的计划，而现在他们看到了，在 AI 的领域里面，在 AI 的战争里面，台湾竟然走到了一个核心，而且我们现在跟全世界紧密相连。这个时候，他们就觉得，在 AI 的浪潮里面，这是韩国媒体讲的，在 AI 的浪潮里面，台湾就像黄仁勋所说的，是世界的支柱，是 AI 革新的后盾。他们感叹，现在三星、韩国半导体的企业，难道它会变成 AI 的边缘人？过去你还想要独霸天下、称霸天下，现在难道已经被剔除在 AI 的擂台之外吗？好，我们今天请到了来宾的采访，首位的财经专家黄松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强，大家好。好，第三我们要特别介绍，他是台大的电机博士张群玉张博士，你好。大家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第4位是资深媒体人吕一峰，大家好。好，第5位是资深媒体人姚维珍，大家好。好，第6位是资深媒体人赵宇轩，大家好。好，之后我们看到黄仁勋来到台湾以后，谁呀？其了，刚刚保动了，不再讲我爱台湾，刚刚讲到。那个康吹波既是没有意义的，是你嘴巴讲讲，谁相信你？干嘛会爱台湾？我们常常讲，钱在哪里，心就在哪里；你投资在哪里，你就是认真在哪里要去耕耘。现在，黄仁勋不是谁呀？其实不是推荐大家去吃什么水果摊，对，他现在要在台湾投资了，对，他现在在台湾都有一个大型研发中心，居然募1000个人，现在。台北跟高雄各个城市都在争取来我这个地方。是，更重要的是你这个关键，现在全世界的超级电脑很多，对，可是 AI 的超级电脑很少。是，现在黄仁勋居然一口气要在台湾弄2个超 AI 的超级电脑。没错，宝姐这几天的时候，台湾的 Computex 非常热闹，你知道有一个国家暗自垂泪，那个就是叫南韩。不是我南韩媒体说，南韩暗自垂泪，对，这是他们媒体的报道。台湾现在已经变成是 AI 世界的支柱，然后是革新的这个后盾。我们南韩呢，已经变成是边缘人。他们以前不是要独霸天下吗？对，好，那你说有那么夸张吗？宝杰刚才讲到，钱在哪里，心就在哪里。老板投资在哪里，他就会在那个地方。你看这几天的时候，黄仁勋说什么？黄仁勋其实之前已经有在高雄投资一个台北 One 的超级电脑。他这几天他就是说，我5年之内要在台湾盖大型的研发中心，至少要招募1000名的员工。所以现在哇，台北市啦、高雄市啦，这个嘉义大家全部打电话说，我来过家。不是，我跟你讲，蒋万安今天终于醒了。对，蒋万安讲说，我今天中午特别跟他们通话，希望说这个大型研发中心留在台北。对，那另外一个就是黄仁勋今天到鸿海旗下的鸿百去见面的时候，他就跟你看刘扬伟2个就宣布说，我们要建立一个超级的这个先进的算力中心，一共有64柜，有4608个 GPU， 预计2026年完成。宝姐，这也都是要花钱下去的，花钱下去你就知道说这个其实是非常贵，一个柜大概是接近到约莫是说要上千万，快要到1亿左右的美金的这样一个状，你就知道这么多的钱都砸进去。你说刚才一颗 GPU 就已经很贵了，对，他一口气要用了4608颗，所以就知道说事实上这是大手笔砸下去。你看钱都砸在这个地方，你说只有黄仁勋这样没有？苏姿丰也准备要砸50亿在台湾的这个投资。那另外连基辛格以前都瞧不起台湾了，你知道他今天说什么？说了一句非常恶心的话，他说 IT 产业就是 Intel 加台湾，你就知道他那么高傲的人，他居然讲这样的话。不是，而且我觉得今天我是韩国人，我一定挫赛了。为什么？基辛格本来说今天我在台湾，我明天要去哪里？是我明天要去韩国。对，韩国在这个 Intel 在那边办了一个论坛。对，就基辛格来了台湾以后，他说明天韩国我不去了。是，我说我内部有事情，我要打道回府了。你今天你已经到台湾了，是，你一到台湾，你到南韩就是一步之遥。对，没有基辛格说我不去南韩了，我直接来了台湾了以后，而且我在台湾待了好多天，待了3天哦。是，待了3天以后。
我明天要回美国了。而且不止基辛格，那基辛格本来是真的，他原本来台湾之后要去韩国，他现在不去了，因为为什么？他现在看到不一样的变化，他搞不好回去有新的这个战略要出来。其实还有苏之峰。苏之峰今年本来也要去韩国的，但是韩国媒体现在就说，他不是说要来吗？为什么到目前为止都不来了，还没有听到他要来？就他们都来到台湾，来到台湾跟韩国不过是2个小时的飞机就到了，他们私人飞机根本没什么问题，但是他们就是没有去，所以这个告诉你的大老板的动作都告诉你，韩国真的会是这一次沦为彻彻底底的 AI 边缘人。好，那志宏，你刚才讲为什么现在？大家觉得很奇怪，我们在台湾待那么久啊，为什么台湾突然变得这么重要？为什么突然在 AI 的世界里面，我们竟然这是世界的一个支柱？你说，原来台湾从30几年来，我们从 Intel， 我们从代工，我们在这个所谓的 IT 产业里面，我们累积了很多的技术，蹲马步蹲久了以后，我们形成一个非常独特的生态系。对，特别是台积电哦，原来这样讲。台积电，我帮你 NVIDIA 做这个做工，我帮你这个生产了以后，你 NVIDIA 的这个所谓的晶片，我再拿来作为我台积电优化之用。优化之用之后，我就开始生产的良率也增加了，我这个进度也增加了。结果 NVIDIA 你要什么东西，我可以做得出来。他们变成了一个非常好的鱼帮水、水帮鱼的生态，而这个鱼帮水、水帮鱼的生态，不只有台积电，在广达，在很多的产业，包括鸿海，也是这个样子。韩国企业突然发现。他插不进来了，而且事实上这就是2个国家的差异。台湾永远可以当别人的朋友，我可以帮你忙，我们互惠其利。但是韩国不行，韩国就是我要赢你，我要赢你，这2个逻辑是不太一样。所以为什么我们跟辉达形成一个共生共荣的这个方式？说共生关系。譬如说以这个台积电来说，台积电其实它也帮辉达设计晶片，辉达很多东西它不会设计的时候，台积电是无偿会给他这个 IP， 你来给你，但是我只送不卖。对，在 AMD 也是一样，所以他们就无形之后互相的依赖。然后你有最新的技术的时候，我知道的时候，你也会给我建议说，这个辉达就觉得说你这个晶片这样整个设计不太好，你要不要用我们的最新的库里手的这个晶片，这个孪生技术来帮你用呢？所以2个就会互相互惠。所以呢，为什么这几年你看台积电的良率已经3奈米可以跑到80，为什么三星只有20？这里面就是很多，因为他已经用了这个所谓这个数位孪生的技术在这里面，这也是魏哲家说到，我卖你1块晶片才600块，你为什么卖我1块晶片20万？原因就在这里，我用了之后，就我又更好，我更好之后，我良率更高之后，受惠的是谁？受惠的是这个辉达。辉达受惠了之后，他会下更多给台积电，因为你的良率控制的非常好，我成本可以降得非常低，所以2个是互相帮忙的一个状况，所以等于是。不只是我们台湾这个台积电跟辉达跟广达，辉达跟鸿海都是这样。在2018年开始推出所谓的伺服器的时候，他们全世界没有人要帮他们代工啊，都找了我们台湾的广达，找了我们刚才的鸿海，就说好了，我们试试看嘛，反正就是大家都是长期的伙伴，我们就来试。他们有找过韩国，韩国就不愿意啊，因为韩国觉得说这个还没发芽，不想做啊。但是我们台湾就做了，所以就是说，因为蹲马步已经从2018年蹲到现在为止，对，才能有在现在的这个大爆发。而且刚才讲的，现在这个良率的差距有多么样的可怕？刚才讲刘德英就讲，7奈米以下的制程，每个晶片都要50层以上的一个处理程序。你想想看，50层，对，我每一层只要有一点点的小差距哦。50层是50个次方哦，那个差距就变得非常可怕哦。对，事实上连台积电自己都觉得非常惊讶，为什么？因为他们开始导入这个所谓机器人的这个相关的中，没想到对他们良率提升的非常快，因为他们可以透过数位孪生的方式呢，抓到很多他们可能以前没办法抓到一些困难点，甚至他们后来发现都，我们用这个机器人做的时候，有时候机器人自己还会出现一个我们不知道的语言程式，他们自己会改善，所以就等于是说，因为你用了最新技术，那改善了辉达的制程，然后辉达的技术能力更好之后，2个互相这样子是不断茁壮。那你说现在已经，所以你说如果三星、如果 Intel 他们没有办法跟辉达合作，不能用 NVIDIA 最新的这个所谓的晶片的这个技术，是。他们就不能得到快速的进步了。那现在我们台湾已经跟辉达绑得这么紧，你觉得这个是你说用什么低价抢单或者什么可以破得了吗？破不了了，根本就破不了。还有另外一个，这是鱼帮水，水帮鱼的问题。对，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因为台湾有太多辉达的供应链，几年前我们就开始，我们很多公司都已经导入辉达的这个机器人，在默默研发了。即使是还没有看到商机，我们都已经在做了。像所罗门
所罗门很早以前就用 AI 镜片进入他们叫视觉检验系统，就是说我们用用视觉的方式，譬如说我这个在这个工厂里面，我要检这个保特瓶或者检这个玻璃瓶，我可以把它分类的非常清楚。他们很早以前就用 AI 导入之后，他们发现到说，它的这个视觉效果更加好，辨认的速度更加快。然后我拿到这个最新的科技之后，我就可以改变我的这个整个程式的逻辑，我等于是把机器人的眼睛已经把它训练好，就是机器人还没有到，我们台湾已经把机器人的眼睛都已经准备好了。对，另外台湾还有一家达敏也是一样啊，达敏做的是什么？它是这个广明旗下一个转投资公司，它就是做机器手背啊。机器手背，我以前做机器手背，宝姐几年前做机器人根本没人要，对，就把它导进去，我们用 NVIDIA 的技术进来之后，让机器人本身会有一些意识，它会学习，它会自己，在不同的场合，它会调整到不同的方向、不同的方法，以前我们做车子就只能够用车子的这个机器人，以后我可以做一个公用款的这个机器人，公版，我可以到哪里什么工厂我都可以做，你只要让它学习，它就可以做。这个逻辑跟以前是完全不一样。对，所以为什么大家非常看好这个机器人在工厂里面？你只要做出这个公用机器人，然后把眼睛加上去，然后软体硬体加上去之后，它不是就可以解决现在所有很多大部分工厂的问题了吗？所以今天我们看到了黄仁勋来讲。他现在台湾的这个供应链不是说，我是你的 supply chain， 我不是帮你生产，对，你还变成是我最好的应用者、实践者。刚刚讲的所罗门了也好了，达明也好了，包括台积电，对，我今天帮你辉达生产，跟我帮你辉达生产之后，我就帮你辉达这个所谓的 AI 的这个晶片，对，或者把你这个所谓的 GPU 也用到我的工厂的改良，用到工厂改良了以后，我就变成你最好的种子工厂。对，事实上你看，他从之前的，其实你仔细看了，他从之前每一次辉达的这个发表会，他都用了很多台湾的供应链。为什么用台湾供应链？因为只有台湾现在在做嘛，我们已经耕耘了非常久嘛，所以你看他每次秀，所以也只有台湾的供应链在用。100%大量的用辉达的产品，对，那现在大爆发，他当然还是会下单给你嘛，因为韩国现在才想我们要耕耘这块已经来不及了，所以这个为什么他们会变成是边缘人？这个其实是跟我们台湾过去的这个经营企业逻辑跟韩国是不太一样。而且更可怕的，这个大爆发之后，刚刚讲的不是只有黄仁勋来，苏姿丰也来，基辛格也来，刚刚讲高通什么都来了。对，好，我跟他讲了，事实上今天也刚好是台积电的这个股东会，台积电股东会的时候，今天迎来一个好消息，就是基辛格他已经真的宣布了，他们这个最新的处理器 Lunar Lake 的这个处理器，宝杰知道，以前基辛格或是三星是这个 Intel 是多么骄傲，他们这个 CPU 里面最重要的这个都自己做，但他们这一次不行了，3奈米4单给台积电，所以这告诉你什么？今天这个魏哲家跟刘德英都说中国根本不是对手，然后几年之内根本华为根本不是对手，几年之内根本就还是会遥遥领先的台湾。所以呢，事实上现在为止来说，台湾在晶圆代工什么技术都完全领先了。而且刚刚讲的 AI 时代的来临，对于黄仁勋来讲，那他说他是用工业革命来形容工业革命，那对于说那是一个国力的消长，不但是国力的消长，对于台湾来讲，我们曾经谈到。它也是一个台湾城市的反转，这就我们为什么要去强烈的批评柯文哲，我们要去强烈质疑台北市。你作为一个天龙国，一个首都，在这个新的产业革命里面或者产业翻转里面，你居然没有扮演任何的角色。现在大家注意到说，刚刚讲，现在有2个超级电脑，2个超级电脑在哪里？2个超级电脑都在高雄，而且不但是超级电脑去了以后，你未来的智慧城市，你未来的所谓的智慧制造，你未来包括你很多的所谓的电动车。高雄就变成重镇了。是，现在所有的一切的源头，你知道是从哪里开始吗？就是台积电落脚在高雄这件事情做起。事实上呢，他们早在当时之后就认为，如果可以把台积电带到高雄这边落脚，然后生产一个的话，它所有的供应链，还有它会带来那个群聚效应，会彻底的翻转整个高雄的面貌。所以那时候高雄他们是怎么去跟台积电谈的？争取台积电是第一步，是第一步。而且你知道他们谈到什么地步？他说我一直去拜会他，谈到那边的时候，他就跟他说，他就跟台积电讲，到底有什么最重要关键？你告诉我，我来解决问题。结果台积电就跟他说，我跟你讲，你的这个中油炼油厂的腹地非常大，水电这个部分是我们非常喜欢，但只有一件事情，就是我台积电我进程要很快啊，我盖厂要很快啊。你跟我讲，你中油那一块地要多久整治？17年，17年，我一听我脚就软了。所以他们就说，这个因为对他们来讲，台积电他们什么也要从7奈米、4奈米不断的推进，他没有那个10几年在等你整一块地。后来高雄市政府一得知之后，他马上用行政契约的方式出面去跟中油谈，他就跟中油讲说，你现在整块地，你可能要17年时间
程，是不是？我跟你讲，钱你出，但所有期程我市政府出来，我来主导，帮你排除所有的障碍。结果你知道他们那时候是认真到什么地步吗？对，他说他们采取2个，一个叫做分区整治，一个叫做分不同阶段进行整编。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这假设是10公顷的土地，我把它变成是20块哦，这一块赶快整治，然后再马上这一块整治，所以是不是像以前一样，你全部把土都挖完了，慢慢整，没有，他们一块能用，一块马上这个使用，而且当然讲。因为中油这块土地，它在当时等于说污染非常严重，在这个土地里面都有很多的沥青，有很多的油污，这个地方更不能使用。他说当时是这样，掘地3尺还来曝晒，是你知道吗？它整个污染的土地高达360万立方公尺的一个土壤叠起来是1.7座的台北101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再来就是这污染的面积有7座大安森林公园这么多。然后呢，他们因为要截取时间，要缩短时间的关系，所以呢，它必须要有3个时辰。什么3个时辰呢？就是你要经过所谓的热脱腹，你要用高温的方式，然后要把那一些污染物，然后用那个高温的方式把它弄出来，然后蒸它，然后再洗它，所以它其实要有经过3个步骤。那事实上，要蒸它，要煮它，要洗脱葱，是，然后最后还有一个生物培育。所以这个3个步骤，我们刚刚不是提到吗？它等于是分区，然后这一块地挖起来，赶快把这个土拿去旁边，然后赶快把这个现有土拿去那个就是热脱腹再洗它之后再那个生物复育完之后，赶快把它填回去，然后再一块一块，是用这样的方式，所以他们是等于是一个抢时间，24小时非常密集的，在2年半的时间才有办法把这整片土地全部整编完成。也就是这个土地整合完了以后，台积电才愿意在这个投资。本来台积电讲好吧，你让我投资，而且中央政府也逼我投资，我就意思，我是28奈米给你就好了。当你听起来感觉有一点交代使用的，就没有想到，机会来了，因为亚利桑那的厂出问题，我的先进制程出问题之后，我干嘛？不是28奈米。我现在2奈米也在高雄，如果我的2奈米也在高雄，代表说我最先进的东西都要从高雄发展了。是，这也是为什么刚刚提到了，包括鸿海，还有包括 NVIDIA， 他们现在这个全部要把这个所谓的运算中心用在高雄。因为为什么？因为高雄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天然的它进港口之外，还有它完全没有缺电的问题，他们水跟电是非常充裕的，所以这个对他们的整个，尤其我们知道，就是光你这个什么运算能力，你运算能力不断增加的情况之下，代表着背后所运用的电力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考虑。你说高雄的电比台北充足，是充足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为什么？所以台北要不到这个大型运算中心，跑到高雄去了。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其实他们高雄市政府是变成是，你只要告诉我你需要什么，我帮你解决所有问题。所以他们之前那个副市长罗达生在接受我采访的时候，他就说他们已经考量到，当你各方的人马，全世界的一些科技大厂都来的时候，怎么会产生问题？交通。所以他们就开始就是说，他们现在弄那个公路啊，然后那个公路要串起整个 S 廊道，S 廊道是最北，是从台南开始，然后这样开始整个串过来，包括高雄科学园区、桥头科学园区、楠梓科学园区、仁武、亚湾、新材料的这个部分，全部都进来。他就跟你讲到说，他已经擘画到一个什么？未来高雄不是只有智慧制造、智慧 EUV， 最重要一件事情是它要智慧城市，所以他们所打造的其实就是说无人的一些相关的物流啦，这个部分都是高雄所擘画的美梦当中。好，宇轩，刚才讲的黄仁勋的演说里面，除了台湾的供应链在整个 AI 世界里面扮演的角色，他不是提供了很多的供应商，最重要的是我们昨天讲的，还有的学校。那有些学校，我们再往下去延伸才知道说，原来有台湾这么多的学校，跟 NVIDIA 在这个 AI 的世界里面扮演这么重要的角色了。黄哥先生这一次我们讲黄仁勋特别展示，大家觉得很奇怪，你展示供应链厂商，这是火力展示，我们可以理解，代表这都是你的兄弟，叫大家比来抢。但他与此同时呢，公出了8家私立的学校以及9家国立学校，都不对啊！学校难不成你想要做什么？所以最近呢，大家就一一公布，看到网络上影片才发现，有为什么？清华大学其实就有这跟 NVIDIA 合作一个 AI 实验室，它在里面做什么？各位，运动，这个你想不到了吧 ？AI 跟运动有什么关系？大有关系。因为呢，过去我们大家讲说这种运动在分析的时候，比如说我投篮要投怎么样比较准啊，我怎么样的训练比较有效力啊，我现在呢还欠缺什么，都只能透过什么人工来管理。但他说没有，未来我们可以用 AI 来直接替整个选
选手全身上下，包括就连他的投篮姿势，包括他一些细微的动作都能够做优化。那以前为什么做不到这边？以前是清华资工系在做的，对，而且他们用的就是 NVIDIA 的产品。但以前会有一个状况，宝德哥，我们有在运动都知道，是不是说，我今天手感特别好，我今天手感特别顺，对不对？我今天手感不好，听起来很像什么玄学。到底什么是手感？没有关系 ，AI 跟你讲什么叫手感。什么叫手感？对，它可以监测说，比如说我今天的影片来判读，你手腕弯的弯度呢大概34度，而昨天的弯度大概33度，因为它可以很精准的看到你的肌肉运用，用物理的法则来去分析说，所以代表你今天手腕可能没有拉筋，可能多弯了一点。那你未来训练，比如说我跳起来的高度，然后呢肌肉，我发现你的脚的肌肉耐力可能还要再训练。透过这样的方式，从姿势到训练，完整的模组来直接把运动选手，甚至还可以进一步延伸到什么战术？为什么？因为我们一般人在看这种视角都会有盲点，但是它这 AI 可以计算什么？比如说我这个人跑得多快，我的投篮的准确度，我的命中范围大概是哪里？而根据对手的防守布阵，我这边有空隙是你最佳的投篮点位。透过这种监视摄影机配合 AI 分析的方式，不断的让你去精进，不让你去进化。但是这个人力做不到啊，这是由谁做得到？NVIDIA 跟 AI 做得到，所以他们是跟大学做这种合作。对，不止。OK， 我刚才只举一个例子，叫做运动而已。但他们不止这样子，他们还做什么？做这种我们讲自走车。自走车跟我们一般讲的道路驾驶这种我们讲自动驾驶是完全不一样的。为什么？因为自动驾驶它是根据它的 sensor 来去判断说，比如说前方的号志到底是红灯是绿灯，又或者说呢，今天是晴天雨天，遇到转弯对齐地上的线路，配合光打雷达来进行所谓的自驾判定。但今天它这整个自走车它的特别在哪里？它自走车是说，我没有跟你讲说我一定要往哪一个方向前进，而是我单纯的透过 AI 来去训练一台车子。比如说，好，前方有一个香蕉，它这个车子就跑去吃香蕉。那你会注意到第一次的时候它很笨，它直接撞到墙壁。结果第二次不一样，为什么？第二次的时候它开始慢慢会修正，修正之后吃到之后稍微慢一点，然后才撞到墙壁。而3次、4次、5次，最终 AI 跟过去我们讲 GPU 跟过去 CPU 最大的差别是什么？它是可学习的，它是会1次2次失败的经验之后，它会越来越聪明。对，所以你看它这台车，它这个影片放到后面，你会发现哇，整个车越开越顺，越开越顺，而且不只是这样子。我们刚才只是讲清华的例子而已。你像师大更有意思，师大为什么？他说我们是透过 AI 来做艺术。各位，你看，这是我们刚才讲的艺术层次，甚至呢，他通过 NVIDIA 设备做了这种 VR 虚拟实境的东西，而且屡呢在国外获得大奖。但获得大奖不稀奇，最稀奇你知道什么吗？他得知了一个他从来没有想过，说我做艺术可以做到这种跟医学有关的观念。为什么？他说我曾经给一个这种手部，因为它全区手部没有办法张开，我为了让他想说可以体验到不一样的世界，所以戴上这个 VR， 结果没想到 VR 的环境太过生动，让他的大脑甚至以为说我是身临其境在进呢。就你知道宝力哥发生什么事吗？他的手慢慢的，真假的，真的手直接打开了，对，他说，然后他也不敢惊动，说太神奇了，赶快拿手机照片拍下来。就等到他的 VR 玩完之后，他说这个太棒了，太棒了！然后手又全举起来，他说：“你知道你刚刚手张开了吗？”就那人看到吓到，说：“真的假的？这么厉害？”所以他们说这个东西会不会未来因为我们现在只是讲艺术、讲医学，但它甚至这种身临其境，透过 AI 的模拟，还可以创造不一样的想象，不一样的用途。现在因为都还有待大家发挥嘛。所以 NVIDIA 的跟台湾的结合这么深，对，没有错，它结合分2块嘛，一个叫做厂商我只是负责生产制造，但他也知道台湾是全世界最宝贵的人才库，所以利用这些人才来好好的探索，到底 AI 随着未来越来越进步，可以为世界带来什么样的改变。好，张博士，刚才讲。现在 NVIDIA 它宣布说，我第一个我要有一个研发中心，第二个我有2个超级电脑 AI 的超级电脑，而且在鸿海的超级电脑是用 GB200。可是我是外行人，我听不懂。我的意思说，那如果在应用上面，我今天用 AI 我可以做到什么？我可以用 AI 我可以做到以前超级电脑不能做到的事情嘞？有应用上来讲有一点点不一样，但是我们可以预期得到是 AI 的这样的一个超级电脑的应用会越来越广大。譬如说像这一次的这个影片里面，这一次的台大演讲里面的影片里面有提到它22的部分，那包括说整个以后台风进来台湾，那我们以前都要等到真的发生之后才知道说，哪里有了什么灾害。现在透过数位孪生的方式，这样的一个模型建立，已经可以提前预估台风风力多强、雨量多大，进来之后撞到了这个建筑物会产生什么样子的一个影响，那可以更具体，而且甚至这样的一个范围可以到更精准。对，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细节，这样的一个程度，基本上来讲，方向上跟传统的这个
超级电脑不一样，因为应用有一点不太一样，是，但是它的能力会越来越强。也就是他用了一个242，这个242特别用我们的101大楼，101大楼这个风吹进来以后，上冲有的下冲风，下冲风你那个力量有多大，这是以前算不出来，但是你现在用 AI 电脑，也就是未来有任何台风或者有任何灾难进到台湾的时候，我可以在最短时间里面算出它对台湾的影响吗？是，而且甚至于这个东西，它可以先做这样的一个模拟运算，然后来讲，甚至可以有点像是我们现在的地震预报一样，在真正发生灾害之前，它就可以先进行更精准的一个预测。好，那之前我们刚刚讲的黄仁勋讲的台湾非常的重要，可是全世界在做这种工厂的，难道只有台湾吗？难道刚刚像时中说的，那已经台湾我们讲台湾的供应链跟 NVIDIA 跟这个所谓的 ASML 跟这个所谓的包括 AMD， 我们已经出现了一种共生关系吗？而这种共生关系现在是韩国最害怕的，而且是其他国家无法取代的吗？对，因为其实我们大家知道说，其实我们仔细去看。AI 其实就是先前 IT 产业的延伸，像刚刚今天提到，连 Intel 都说 IT 是 Intel 加台湾。那我们想想看，在更早以前，基本上来讲，台湾已经在 IT 产业已经琢磨了这个整个的发展了几十年。那我们基本上不会跟客户为敌，我们是帮他制作代工、客制化他们想要的东西。对，跟韩国完全不一样。那透过这样子，举例子来说，譬如说像 NVIDIA 下了这样子IC 这个晶片的设计，下给台积电来在做好之后交给这个 NVIDIA， 那同时又透过这个CUDA这个 Culiso 的这样的一个方案，让台积电的制程更加的精进，然后更加的有效率，同时简化了，也增加让台积电的这个制程进展可以更顺利。所以其实相辅相成之下，这样的一个方式，其实韩国或者是其他的国家是很难打入的。那这个东西有一些传奇的成分，也就是当时你刚刚讲的CUDA，或者今天 NVIDIA 用的很多东西本来不被看好，现在已经变成主流的规格，而且这个主流规格现在 NVIDIA 真的已经是东方不败吗？真的所向无敌？它的东西到底有多厉害嘞？像这个CUDA，这个基本上来讲，它已经做了十几年了，那已经赔了10几年。那一般公司可能早就已经那就放弃掉，就不要做了。可是黄仁勋基本上就有这样的魄力，他就可以坚持下去做，因为他认为这样子的一个运算，基本上所谓这样子的一个应用是一定会来的。那他最早的赔钱，最早的时候是赔钱，当他公司只有30亿的这个营收的时候，他愿意花5亿来做CUDA这件事情。那个是什么？那个很厉害吗？在这个它CUDA基本上来讲，就是把我们现在讲到所谓 AI 我们应用的主力都是 GPU， 都是所谓这种的图形的辨识，因为它其实是做简单的事情，但是要重复一直做。对，这个样子的计算我们叫做平行运算。那如果今天是传统的 CPU 的运算来讲，它是要它可以算很强，它可以很强的效能，但是它算完之后再算下一个，再算下一个，那每一个都要排队，所以相对来讲整体的效能就变差。那可是现在 GPU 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平行运算，CUDA就是身为一个总管，它分配这底下的1000个、1万个的小兵，你做什么动作，你做什么动作，你做什么动作，同时间最快3个臭皮匠。一个诸葛亮，这个还不是3个臭皮匠，是3万个臭皮匠，是同时运作。对，所以它可以做最有效率、最快的这样子。那别人做不到吗？其他这样子的，包括其他的这个所谓图形运算来讲，它最早投入，同时呢，它当然也取得现在的成绩。包括像 AMD 或者 Intel，当他们要回头看的时候，已经是落后一大距离。现在想要追赶，虽然很努力在追赶，但是目前都还有一段差距。对，是哦。所以这样的发展把韩国吓死了。好，宝姐没有错，韩国现在真的是相当紧张。我们举一个例子为例好了，三星接下来还要罢工，那三星现在多惨吗？三星它一直想要打入所谓辉达里面的这个 HBM， 就是宽屏记忆体这个部分，但是呢，它就是打不进来。为什么打不进来？因为三星一开始呢，它弯不下那个腰。那目前为止来说啊，跟台积电在合作 HBM 的就是海力士跟美光。那为什么美光本来就是愿意跟台湾合作嘛？那海力士为什么要来？海力士知道没有跟台湾合作啊，他是绝对没办法打进去的，因为辉达大部分的东西都在台湾做，那你这个 HBM 是要放在它旁边，那当然是跟台积电合作比较好嘛。所以 SK 海力士就来跟台积电组了一个叫做 Team One 的这个团队嘛。
那三星就是不想要来嘛，所以现在呢，就是被海力士吃掉。他今年才觉得不对，所以前一阵子呢，三星的高层有来拜访台湾啊，那拜访台湾就说，是不是有跟台积电合作的这个可能性啊？然后后来媒体不是说没有啦，这个好像他们没有拿到，那说是台积电卡他，其实不是，是因为他的产品没有通过辉达的认证，没通过。对，所以呢，事实上现在呢，你要很多产品呢，你要进入这个辉达的体系，现在是怎样？你要看台湾。如果他能够跟台积电合作，那当然就有机会打进这个体系。要跟台湾的这个这个所谓做终端产品的合作，跟台湾做 AIPC 的合作，你才有办法打入这个供应链嘛。所以现在的台湾的格局跟过去是真的完全不一样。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起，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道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